玩够了没有啊？不好意思哥，你这个是挺会设置的吗？好有意思啊！哎，那你平时就在外面点开这个，你不会社死吗？不会啊，我有点小乐趣啊，它什么声音都可以设置的。小乐趣是，你这个应用是什么意思呢？我自己设置的。这你哪看得清你自己的应用啊？那点进去是了。它是可以这样的，哇，那可玩性真的好高啊！没有划痕，没有磕碰啊。那你这台三星 S23 Ultra 我们这边还可以给到2820，我们这边限定平板的，或者这样摸手机。可以啊，卖了。你现在换的还是三星？对，26。最新款 S26，我操，你拿下了？对啊。那我这边给你收走了。嗯。干嘛？我要烟牌。